老家在哪里？河南的。哦，河南，河南哪里？河南熟悉啊，开封。开封，啊、嗯。也是个旅游城市啊，七朝古都的。哦，开封有七朝啊？对，七个朝代的。那、啊、怎么跑江苏来？怎么跑苏州来的呢？挣钱嘛，那个经济不好。开封就业机会比较少。不行，那边是一个小城市，旅游城市。这个滴滴是专职还是兼职？专职。专职那你怎么不开电车呢？电车不是比较省油钱吗？我看现在大部分都变电车。哎、电车是呀、啊嗯，火车的话是电车划算一点。但是我们经常回老家不方便。哦，电车长途就真的不行。不能跑，特别冬天高速再一堵车，是，再开着空调，一会儿没电，你光去找充电了，麻烦，不方便。长途问题太多了。对对对。尤其过年都是冬天嘛。对呀、啊，你过年回家了你。路上再一堵车，充电都没地方充。就算有充电站也挤不进去。挤不进去啊！一等一排队几个小时、嗯，本来回家一天两天都好了，那回家的三四天四五天跑，都耽误到路上。比如说你家里边有个啥急事了，回去一趟，嗯，电车赶时间。你在苏州有买房吗？嗯，买了。一平米下大概多少钱？那时候是一万。那现在赚大发了。现在又便宜了。啊，再怎么便宜也不可能便宜低于一万吧？没有啊，对嘛，就是啊，现在再怎么便宜也比以前高啊。你这又不是炒房卖房的，你自己住呗，高低也不会去卖的。知道现在的房价比当初买的要高，心里总是比较舒服嘛。我们买的是那种拆迁房、安置房，便宜、哦，正常那个价钱还买不到的。嗯，商品房买不到的，它是拆迁房啊。有那家里边飞了几套房子住不完卖、那个房子便宜点。那、一样是大产权吗？你现在也都有产权证。那 OK 啊，那有什么关系？但是它肯定环境不如。哦，毕竟都是农村拆过来的人，太乱太杂，又脏。邻居的素质差了一点。对，都是老头老太太啊。哦，那会把卫生搞得比较糟。对对。不交物业费，啥都没有，他都乱。有拿他没辙。我都不喜欢住那种地方，太乱。流动人口全是在那边住的房子。那治晚上治安可以吗？治安是苏州这边治安是很好的。治安可以就还好。比我们河南治安好的太多了。是吗？河南治安很乱的。所以去河南玩，晚上不要随便出去逛大街吗？那是呀，要搁以前是呀。啊、年轻人喝完酒之后看到谁不顺眼都打开了。哇！几个人一喝酒，看到路上看到谁不顺眼的都要打你。就是这样。现在还这样吗？现在可能好一点，反正我年轻的时候知道多了。那你们的房子是在这个城区里头吗？不是，是城外的。在外头。城区的房子最少都是三四万。哦。像你去那个金鸡湖那个边上，那房子都是七八十来万的，苏州是最贵的房子都在那边。都在金鸡湖旁边，都在金鸡湖，七八万、十来万都有。对，是东方之门这边比较贵，东方之门还是成品啊？还是成品那边？成品比较贵，成品那边比较贵。这边也有，就是那个桃花源那个别墅区那边贵。哦，别墅区那肯定贵，可能要到10万的，那高档别墅区。哦，湖东的挨着湖边上的都是七八万。那这样专职跑滴滴，一个月扣掉。成本、油钱这些，一个月大概几千块钱，五六千块钱，就扣掉油钱的吧。对，就的。苏州应该游客也挺多的。多吗？多。五一啊，国庆啊，那市区根本都车都进不走不动。多死了。那你们这个个人跑有需要去挂靠什么车行吗？没有。不用。不用。那就不用再给人家车行这个抽一手。哎呀，这个平台抽的够多了，还抽都没钱了都。他们都抽到20%-30%了，哪有我们？平台抽走20%-30%啊？对，对，你们车主来讲是跑滴滴划算还是跑出租划算？我刚才说的是出租好一点，出租好一点，价格高一点。出租给我们的流水基本上每天都是一样的。但是人家跑的路少啊，像正常我一天都是300公里左右。他们出租车也就跑个一两百公里。
他们流水司机啊，接单的单数比较少，单数少，但是单价比较高，单价高。但是他们进的可以拒载，进的他不拉，他就光拉了。像咱火车出租车拒载会被投诉吧？人家排队排了几个小时，你过来弄一个起步价十块钱，人家肯定不去呀。我等半天了，弄你个十块钱，除了油钱费用，挣你几块钱，划不来了，他肯定不去。在火车站呢，好多他们拒载的乘客又打到我们的车那个，嗯，他不打表，你上车可以啊，50块钱。上海出租司机很怕投诉的，这边不怕，这边不怕吗？哎呀，有那大碗的打人了。上次那个小伙打人，对，上次那个小伙子给他扔半路，差点打起来，他坐到我的车子了。上海司机很怕投诉的，打着我的车十几块钱到了，但是他那一张口就是要50，啊，少50不去。哦，给他扔到半路了，不是？哦，差点打起来。就几公里嘛，几公里出租车近了他不去啊，不挣钱。他们现在也不好过呀，关键是平台把他们单子都抢完了，打。网约车的多呀，出租车是打的少。所以出租车他们接单的次数越来越少了。是的。大家大部分都网约车嘛。再说现在网约车这么便宜，谁去打出租车的？嗯。现在同样的距离，出租车快比我们贵一倍了。哦，差不多。差不多快一倍了。你这一单十公里单子挣2块钱，嗯，说实话没送一单外卖挣的钱多了。送个外卖一单挣个30块钱。外卖一单就有4-5块嘛。对呀，人家成本又低啊，一个电车，骑个小电驴。对呀，现在我们这价钱真是可怜死了。网上不是说滴滴车一个月可以月入万元吗？月入万元是流水呀，没有你没有仔细问呀，那是流水月入过万呀。但是净的你哪有问，谁能做到1万？没有一个能跑到1万。就是要扣掉成本跟扣掉平台。对呀，你就算我们现在流水一天400万，那你一个月12000，那不是月入不是过万了吗？啊！但是你花出去它不算呀。啊！你油钱要3-4千块钱。嗯。然后我们维修保养还保险，这都贵得很。嗯。今年又比前几年好还是差？差，越来越差。今年比前几年差。一年不如一年，一年比一年都差。啊，因为。跑的人越来越多了，跑的人也多，价格一直在下降，单量一直在变少。哦，你本来市场就这么大一个蛋糕，你人多了，人飞了，哪有那么多？嗯嗯。像以前，像我们跑得很的，一天能跑个700-800、1000+块。你现在，你一天一夜不睡觉，你也跑不了1000块钱。嗯。你跑个18个小时，顶多跑个500、600的样子，谁能受得了18个小时？一天两天可以，常年这样跑又跑死了。你没从哪个城市过来？南方啊。啊，我从台湾过来的。台湾的。啊，是不是有常遇到台湾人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嗯，没遇到。平常讲到台湾，对台湾印象好吗？还可以。还可以。都是中国人。台湾不是给这边不是要建那个高铁吗？开始建了。还没。是可以从哪福建过去啊？什么？对，从福建平潭过去，直接到台湾。到可能是新竹吧。规划中是这样，因为平潭到新竹算是台湾海峡最近的，对，台湾海峡最短的一段，最距离最近的一段。幸好高铁都方便多了。是啊。像你现在过来还在坐轮船吗？现在坐飞机。坐飞机。对。坐飞机是吧？深圳吗？很多地方可以到，可以到深圳，可以到厦门，可以到上海，到杭州，到北京，啊，都可以的，对，都可以到，很多地方可以到，哎，挺方便的。上海的航班比较多，飞上海的航班比较多。对，上海毕竟是个大都市。马上看网上报道，苏州也要开始建机场。啊？要去规划建机场。苏州跟无锡这么近。两个用一个其实可以，只要把那个放大，把那个无锡机场太小，扩大一点，它太小了，航班少，坐的有些国内的好多地方到不了。嗯，所以他应该把现在这个把它扩大。扩大。嗯，你搞两个小的，还不如搞一个大的，大家共用。对，方便一点。是啊。都集中一下。是啊。没
台湾那边出行基本上都是靠飞机出行。四周都是海。那有轮船吗？没有轮渡啊。轮船像，比如说那就要看季节，像冬天的话，东北季风太强，那浪大，船坐得很不舒服。晕船了也更不敢坐。对啊，而且船也慢。还是飞机方便。飞机方便。比如高铁要建好的话，还是高铁方便。是，有高铁当然是最快的。有高铁就可以把台湾车直接开过来。高铁跟高速公路它是合建的嘛？哦，上下层的。那可以，那方便。对啊。啊，直接可以开车过来。那现在台湾跟这边的驾驶证是通用不通用？不通用。还不能通用。对，那可以到大陆这边可以再申请。再换。对，再考个那个笔试就可以了。要知道一下这边的法规。对，交通法规。对，交通法规。有时候号志也不太一样。像台湾红灯是不能右转，大陆红灯可以右转。我是觉得大陆这样红灯可以右转比较方便。是的，直行的不能走，不能右转的又不行，不妨碍别的车辆。就是啊。可以走的。是啊。你在那都等着，不是浪费啊。是啊。反而增加了堵车的时间。对呀、啊，它又不影响别人。是啊。你在那等了个啥意思？台湾交通拥堵吗？也堵，但是没有堵的程度没有那么严重。毕竟你们的车是有数量的。主要是人口没那么大陆人口实在太多了，一个上海市就2000多万人口，全台湾也才2000多万，那一个上海市就2000多万。所以说，这个交通肯定会拥堵。是啊，人的密度不一样。你就苏州。也常住人口1000多万的，苏州也有1000多万，常流动人口加上也是2000多万。哦，是啊，台湾整个岛加起来也才2000多万。苏州常住是1400啊，1400多万吧。你们岛上就水果好。水果大陆也有很多好水果啊，只是台湾那边可能是亚热带的水果，那大陆这边很多温带的水果。那不一样，都有个别好吃的部分，像大陆桃子啊、梨啊、苹果啊，都好吃又便宜。是。草莓这些温带水果，大陆的比较好。台湾那边就是热带水果，像什么莲雾啊、释迦啊，这些就是台湾的比较好吃。凤梨啊，但是现在海南岛也种很多了，现在海南岛也种了很多热带水果。台湾那边出租车也贵吧？贵，打车比这边贼贵。高消费地方，你也有网约车吧？很少，台湾还是以出租车为主。网约车少？网约车少，也有，但相对少，因为大家都习惯到了路边招手即停。对，大家大部分还是习惯这样。平常路上看不到，你在路上拦出租车，有时候半天也等不到。是啊，所以消费习惯不太一样。是的，但是网约车方便了，他们现在都习惯在家里边直接叫个车，下楼刚好车到了。对，网约车是真的方便的，然后打车又便宜，都方便。那去市区那都不开车，都是打车去，不好停车。你开车去车找不到地方停啊？对啊，找半天车位找不到。还不如打个车。对呀、啊，找停车位的时间比吃饭时间还长。是，真的，真的是这样的。是的。好，师傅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慢走啊。